Li Chengqi! 这次怎么没迟到啊? 你的人已都被我擒住了。好，很好，非常好。唐子怡，为什么是你? 为什么? 因为我们从出生的那一刻起, 你我注定是死敌。不对! 你可以选择过自己的人生, 做一个纵情享乐, 无忧无虑的小侯爷。 住口! 这就是我的选择。 我爹不比你爹差! 我同样不比你李承器差! 非要分个高下吗? 没错! 人人都说你李承器天纵奇才, 无人能敌, 我唐子怡不服。 我很好奇, 你是怎么找到这里的? 是小白给我留的记号。 不可能! 陆小白一路都在我的监视之下, 他怎么可能给你留记号? 你懂个毛毛球啊! 这还是多亏了花蝴蝶给我留的百里香。 唐子怡，事已至此，认输吧。认输？ 你现在虽然掌控了局面, 但是他们还在我手上呢。 你想要怎么样? 简单, 你我决斗, 既决生死也分胜负, 你若胜, 我便放了他们。 那你若胜呢? 我若胜, 死的就不止你一个, 还有你的兄弟, 你兄弟的女人, 或许还有我和秦星。不过这样也好，你我两家便不负这世界。阿七，不要相信他的话。你可以不相信，但你别我选择。好，我答应你。大人，不可。阿七，小白，我答应过父亲。 一定会护你周全。本统领，今天要与唐子怡比斗，谁都不得插手。李承器，你还以为你是以前的那个你吗？我坐在轮椅上，一样能赢你。好，果然是心高气傲啊，那就别怪我胜之不武了。秦毅。 我就要将你留在千仞府。小心！你的腿竟然恢复了，很不巧，刚刚好。 那又如何？阿七，小心！住手！你竟然能解开绳子！我会解不开绳子，没有我解不开的绳子。别动！ 我输了，动手吧！住手！把他们全部都带走！成王败寇！ 成王败寇！成王败寇啊！成王败寇！
哎，小妹啊，嗯，这今天好像不是什么黄道吉日嘛。你懂什么？前两次选了好日子，结果都黄了。我算是明白了，要反着来，这叶儿的婚礼呀才会顺利。嗯，啊，还是夫人高明。那是当然。哎，虽说叶儿和小白终成眷属，不过这入赘沈家是不可能的了。哎，怕什么？不还有我吗？你有什么用？咱们还年轻嘛。你个老不正经的。小姐，好了。陆大，你陆大，不好了，姑爷他……小白又怎么了？他来了。沈君夜，我陆小白来娶你了。